吧。那浩轩可以给大家唱一首《荒城度》吗？那就《荒城度》吧，好吧，那是你们都可以告诉周老师，因为我就随便随便随便唱一下吧。好的。手中残魂，那不是斑驳荒城，修炼天真，拨开心门，我一颗淌乱着孤身，颠簸命运多残忍，最怕阴恨，耗尽余生，是否能重生？你不再等，善恶中分，羽化星辰。当往事困住我，心中生出一点萤火，古城的传说，有谁来过，将因果赠予我。后面要讲什么？我在等着因果的温度破落，纵然如是之中。哇，谢谢我们的浩轩。后面那个再需要假声。对，谢谢我们的浩轩啊，你看我们的粉丝们都哇都说很好听哦。我唱啥样我知道他们都会这么说的，很有自知之明，这首歌确实比较难。